揉出彩色面，巧手编一编，用心做美食，生活乐无边。今天做绣球馒头。首先把南瓜去皮去瓤切片，放入蒸锅中蒸熟。蒸熟后取出压成泥，倒入锅中炒一下，减少水分，颜色更好看。往盆中加入面粉200克，酵母1克，南瓜泥110克，揉成黄色面团。锅里水烧开，加少许盐、食用油，下入菠菜烫一下，捞出。攥干水分切碎，打成汁过滤一下，放入小苏打1克拌匀，颜色更好看。往盆中放入面粉200克，酵母1克，菠菜汁110克，揉成绿色面团。然后用面粉200克，酵母1克，红曲粉5克，清水100克，揉成红色面团，再揉一个白色面团。面和好后，把每个颜色的面团切成10个小面剂子，然后搓成一样长的长条状，按视频中的摆放顺序，把四种颜色的面摆成井字形，然后从白色面团开始顺时针转一圈，一根压一根，再从黄色面条开始逆时针转一圈，一根压一根。编好后，把相同颜色面的尾巴处捏紧，翻过来整理一下形状就可以了。放入蒸锅醒发30分钟，水开后蒸15分钟出锅。祝愿大家的生活像绣球一样圆圆满满，多姿多彩。喜欢我们的视频，请帮忙点赞、评论、加关注，谢谢大家的支持。白兔，白又白，小只耳朵竖起来，爱吃萝卜，爱吃菜，蹦蹦跳跳真可爱。一半。吃饭时不讲话。就就把它用一口米饭，一口菜，再喝一口汤，细细嚼，慢慢咽。就就把它用绿色，不对，色，红色，白色，嗯，黄色，嗯，这个呢？这是绿色。好，这叫绣球馒头。绣球馒头。嗯。